大家好，我是你们爱操心的孟老师，天天要操心你们的健康问题。我们说这个打呼噜呀，也比较常见，很多人在睡着的时候会打呼噜嘛，也就是打鼾。大家会觉得这个是睡得香，也是睡眠好的一个表现，实则不然。大家要警惕，这个打呼噜可能是一些疾病，因为在睡觉的时候，我们肌肉它是松弛的，那有一些疾病，像这个扁桃体肥大呀，它就会出现这个打呼噜的情况。此外呢，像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它也会出现打鼾的一个情况。睡眠呼吸综合症呢，会使我们呼吸反复的一个暂停，导致我们这个大脑缺血缺氧，很容易诱发这个心绞痛啊，还有一些心脑血管疾病的，所以要引起大家一个注意。我们说这个打呼噜有这个单纯性的打呼噜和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嘛，那怎么区分呢？这个单纯性的打呼噜就是呼噜声虽然大，但是它这个比较均匀，没有这个突然间暂停的一个情况。那相反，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患者打呼噜声音就很大，关上门也能听到。还有就是最典型的是他们打着打着呼噜就可能就暂停了，停一段时间，然后呼噜声又起来了，严重的呢还会憋醒这个时候大家就要注意了。那对于这个打呼噜呢，大家一定要去医院去治疗，控制这个原发病，以免造成一个严重的后果。无论是单纯性的打呼噜，还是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建议大家在平时的时候都要这个积极的控制我们的体重还有就是侧位睡眠、抬高枕头和戒烟戒酒等良好的生活习惯来进行一个综合的管理。今天关于养生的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了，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健康问题都可以过来问孟老师。今天又是孟老师爱操心的一天。在日常生活中我们每个人都经常的洗头和梳头，但是殊不知很多时候不小心你就已经伤害到了头发。那下面就给大家说一下错误的洗头方法。第一，洗头的时候我们经常会用我们这个指甲来挠头皮，那女生可能经常会用指甲去挠头皮。如果洗头的时候用指甲去挠头皮，不小心把头皮抓破了，就会引起感染。那因为我们的指甲里会含有细菌，这样会损伤头发。二，经常用凉水洗头发。那很多人为了节省时间，经常会用凉水直接的冲洗头发。其实这样对头发的损伤是非常大的，而且用凉水洗头还会引起头疼。三，天天洗头发。有很多油性头质的人就会每天都要洗头，我们用的洗发水里含有很多的化学物，如果天天洗头的话，对头发也是不好的。正确的应该是油性头发2到3天洗一下，那干性头发3到4天洗一次。4，洗发水直接涂抹到头皮上。那其实很多人都会这样做，这样做非常的伤头发。正确的应该是先将头发打湿，然后把洗发水放在手上，搓出泡沫，然后涂抹到头发上，这样不仅可以保护头发，还可以将头发洗得更干净。那这4种错误的洗头方式，你有没有中招呢？现在知道还不晚哦。糖尿病被称作是富贵病，现在的人吃得好，营养过剩，可是缺乏运动，那久而久之，富贵病就找上门了。那对于糖尿病，我们应该怎么防治呢？那下面就给大家推荐2个方法。一，可以按摩一下我们脚上的肾脏反射区，大约是在脚下1/3的这个位置。那按摩这里可以涂点润滑油，然后用刮痧板稍微用力的刮拭，每次刮拭2-3分钟，感觉到微微发麻发胀就可以。那经常按摩这个地方能够刺激肾脏的疏泄功能，对糖尿病引起的视力下降、手脚麻痹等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2，砸在手腕。那很简单，一只手握拳，用关节比较突出的地方敲打另一个手的手腕，内侧外侧都要敲打，直到手腕发红发热为止。2个手交替的进行，那早中晚各敲打10分钟即可。经常这样敲打手腕可以疏通气血，达到降血糖的功效。那除了这2种方法之外，平时糖尿病患者要少食多餐，多做全身运动，避免进食糖和含糖的食物，这样才能够改善糖尿病和预防糖尿病的发生。
中医认为脾胃是后天之本，脾胃直接影响到我们营养吸收的问题。如果脾胃不好的话，身体健康就成了问题。所以如果我们脾胃虚弱了，就一定要调理好。那么我们可以通过2个穴位来进行调理。首先，按摩章门穴。章门穴在我们腹部两侧，找穴位的时候可以曲肘，把手贴在脸上，然后肘尖所指的位置就是章门穴了。那章门穴是脾的募穴，有健脾和胃、理气散结、清利湿热等作用。按摩时可以用掌根去推揉它，一般推揉3分钟左右就可以，能感觉到发热为止。那长按揉这个穴位，对腹痛、腹胀、消化不良、肠鸣、呕吐等都有很好的效果。然后可以按摩3眼穴，3眼穴的功效如同足三里，经常按摩3眼穴可以调理脾胃、抗衰老。那3眼穴在无名指第1节左上角的位置，找到穴位之后呢，用手指指腹点按这个穴位，左右都要按，每个手按5分钟就行。3眼穴针对老年人阳气渐衰导致的消化不良、腹泻都有很好的效果。那按摩方法既简单又方便，不妨利用日常生活中零散的时间按一按吧。美好生活，健康与您同在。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都知道刮痧可以排毒，那么除了可以排毒，刮痧还能够促进血液循环，可以说好处很多。但是刮痧呢，要讲究方法，不能乱刮。下面我们就看看应该怎么刮痧。1. 刮痧要注意方向顺序，在刮痧的时候要从上往下刮，正确的应该是头颈部到脊柱两侧，到胸部，然后腹部，最后是四肢和关节。刮的时候要用柔和按压的方法。2. 刮痧的最佳时间，一般冬天毒素会藏在人体内，到了夏天才会上浮，所以夏天刮痧更好。而夏天刮痧要根据个人的情况定，晚上最好不要超过9点，因为9点之后是肝胆开始排毒的时候，如果刮痧的话会影响到排毒效果。3. 刮痧的方法要选用边缘光滑的刮痧板，然后涂抹润滑油，在想要刮痧的地方单向刮痧，不要来回的刮。刮的时候力度要适当均匀，一般每个地方刮20下就可以休息一会儿，然后再刮。4. 刮痧前要注意做好准备工作，选择想要刮的地方，先用水清洗干净。刮痧完了，皮肤会出现红色或者是紫色的斑点，这都是正常的，一般几天之后就好了。还有要提醒大家的是，刮痧排毒要选择正规的中医馆，尽量不要去小诊所，以免出现皮肤感染的情况。好了，今天就说到这里了。想要了解更多养生小知识，关注日常养生课堂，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哦。美好生活，健康与您同在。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现在很多人都会出现忘事的情况，有时候想说什么，想做什么，但是突然呢就忘了，而且经常丢三落四的。其实这些都是记忆力衰退的表现。那么我们可以多吃点下面这些食物，帮助我们健脑，提高记忆力。芹菜，芹菜的食用方法有很多，芹菜的营养非常丰富，含有多种游离氨基酸、维生素和芳香油。经常吃芹菜可以平肝清热，增进食欲，而且还能够健脑和促进血液循环，是很好的健脑蔬菜。菠菜，菠菜被称为大脑食品，它含有大量的叶绿素，有防止大脑老化的作用。每天适量的吃点菠菜，可以防止记忆力减退，有很好的健脑益智的功效。香蕉，香蕉是很多人都喜欢吃的。香蕉营养丰富，热量还低，而且呢，其中含有被称为智慧之盐的磷，所以经常吃香蕉有补脑的作用。龙眼，龙眼的营养价值非常高，它含有了多种营养元素，比如蛋白质、磷、铁等，所以龙眼是健脑益智的佳品。好了，今天就说到这里了。想要了解更多养生小知识，关注日常养生课堂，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哦。